迎乘搭欢迎乘搭港铁荃灣線。下一站大窩口，下一站北角浦，下一站葵興，裏面嘅車門將會打開。下一站葵芳，下一站葵芳，下一站麗景，乘客可以轉乘東涌線。下一站美孚，乘客可以轉乘屯馬線。下一站荔枝角，下一站荔枝角，下一站長沙灣，下一站長沙灣，下一站深水埗，下一站深水埗，下一站太子，乘客可以轉乘觀塘線。下一站旺角，下一站油麻地，下一站佐敦，下一站尖沙咀，此站連接尖東站及屯馬線。下一站金鐘，福士港線、南港島線。下一站中環，港鐵東線、機場快線。中環呢個係荃灣線嘅尾站，多謝乘搭，謝謝乘搭港鐵荃灣線。